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白鹿发文感恩所有观众，临江仙破万背后的3重成长密码。白鹿深夜发文引爆热搜。6月15日晚，随着仙侠剧《临江仙》爱奇艺站内热度突破1万大关，主演白鹿在社交媒体发布手写感谢信，感恩所有，临江仙值得。配图是一张抹眼泪的小猫。这已是他继《长月烬明》《白月繁星》后第3部破万剧集，评论区瞬间涌入5万条恭喜鹿姐的祝福。从替身到仙侠女王的蜕变，剧中白鹿分饰天真守门弟子李清月与冷冽仙尊花如月，红衣战损造型与5重情绪递进的哭戏成为出圈名场面。特别第23集揭晓丧子真相时，他边落血泪边自爆的表演被观众称为晋江演技天花板。直播中他坦言，每次切黑化状态前要听重金属音乐找感觉，这种极致打磨让浴室杀夫大婚刺杀等反套路情节更具冲击力。数据背后的真诚法则。临江仙首创3婚3离仙侠设定，开播10天创下平台4年最快破万纪录。白鹿在片场随身携带观众反馈本，记录网友对蘑菇头刘海、7分裤造型的吐槽并调整表演。高考结束后，他主动加更陪看直播，清唱插曲《恨海晴天》时哽咽道：“你们每条弹幕都是我坚持的理由。”这种双向奔赴让该剧抖音话题超50亿播放，越南观众甚至自发组织汉服演奏会。野草是演员的清醒，从淘宝模特到欢娱一姐，白鹿始终保持着非科班危机感。临江仙拍摄期间，他闭关3个月练习武打动作，导致膝盖淤青照片被粉丝心疼刷屏。于正透露，他剧用替身完成20米威亚倒吊戏份。采访时那句“我像野草一样长大”，或许正是他连爆3部剧的注脚。毕竟能同时驾驭北上市井女孩与临江仙复仇神女的9时花，内娱仅此一人。白鹿临江仙哭戏封神，流量演员的演技逆袭之路，你知道吗？当白鹿在临江仙里抱着死去的孩子颤抖时，我家的纸巾盒空了3次。这条微博热评道出了无数观众的心声。当95后小花白鹿用一场淬火琉璃般的哭戏将仙侠剧送上热度巅峰，我们突然发现，那个被贴上流量标签的女孩，早已用演技砸碎了所有质疑，一记耳光打醒行业偏见。临江仙第23集堪称教科书级表演现场。白鹿饰演的花如月发现幼子石安尸体时，没有惯用的仰天痛哭，而是先出现喉结痉挛的生理反应，手指无意识抠进孩子衣料褶皱，最后才从胸腔挤压出破碎的呜咽。这种痛觉延迟的表演设计，让北京电影学院教授李丽在微博感叹：“他不是在演悲痛，而是让观众听见心碎的声音。”更惊人的是声排行表的全面突破。当花如月嘶吼天道无情，那不尊也罢时，白鹿原声中混着杀力感的撕裂音，与角色神性崩塌的设定完美共振。这种不依赖配音的勇气，直接打破了仙侠剧必用配音的行业潜规则。流量与实力的辩证法。3年前周生如故的催泪戏还带着技巧痕迹，如今临江仙里白鹿已学会用微表情说话。当时安咽气时，他瞳孔先扩散后骤缩的细节，被网友做成0.5倍速动图疯转。这种显微镜式演技的背后，是全年无休泡在剧组的偏执为演好丧子母亲。他曾连续1周凌晨去儿科急诊室观察，但质疑声从未消失。有观众指出第18集声线突兀，疑似配音。豆瓣小组扒出某场戏用了替身。对此，白鹿在采访中坦然回应：“演员不是超人，但我保证每个镜头都全力以赴。”这种不完美却真实的成长轨迹，反而让他的蜕变更具说服力。
撕标签的终极武器式作品。从长月烬明到临江仙，白鹿完成的不只是热度破万的数字游戏。当同行还在营销破碎感时，他已用原声台词登顶95后演员口碑榜。当古偶剧沉迷于滤镜美学时，他敢用浮肿的眼皮和皲裂的嘴唇演戏。正如编剧汪海林所说，真正的演员会让人忘记他长得好看。如今站在流量与实力的十字路口，白鹿们正在改写规则，不是拒绝流量，而是让流量为演技服务；不是否定商业价值，而是用专业能力重塑商业逻辑。那些曾嘲笑流量演员没演技的人，或许该明白，当白鹿的眼泪能浇灭偏见时，娱乐圈的评判标准早已悄然改变。你看，真正的好演员从来不用撕标签，他们站在镜头前的那一刻，所有质疑都会碎成角色高光下的尘埃。就像临江仙檀木里飘过的那句话，以前觉得白鹿会演戏是个笑话，现在觉得不承认她会演戏才是个笑话。这大概是对演员最好的加冕。白鹿临江仙三婚三离太上头，逆袭的真相曝光，全靠一个神助攻。临江仙是一部古装爱情电视剧，所讲述的是如月和玄尊之间的故事。两人一开始误会重重，始终针锋相对，可是最终却上演了极致爱恨的故事。原本他们是一对仙侣，却因为种种误会陷入到死循环中。300年期间曾经有过3次大婚，但最终还是以杀戮收藏。后来花如月成为一名平凡的守山门弟子，又和白九思之间展开全新的纠葛。这一部作品从多个角度来看都值得大家关注，跳出传统仙侠的叙事方式，而是通过反套路的人设为大家构建一个充满悬念的仙侠世界，并且还会融入很多新颖的元素，其中包括先婚先离以及先婚后爱等等，会使用倒叙以及插叙的手法，会给大家设计多重反转。这部作品主要演员是白鹿、曾舜晞，此外还有郑恺以及赵昭仪等等。更让大家破防的是白鹿私底下的故事。谁能想到现在的顶流花旦以前只不过是一个素人，在参加上海选秀时一轮就已经被淘汰。撑起这部作品的大女主、逆袭之路还有和闺蜜之间的神仙情谊要比电视剧更加的精彩。白鹿本名是白梦妍，来自于一个普通的家庭，为了可以追求梦想，转头就开始干起淘宝模特。可能是老天爷赏饭吃，与生俱有的镜头感让她可以迅速的出圈。从淘宝店铺迅速的走到文艺风向的杂志，接着又开始加入到工作室拍摄微电影。虽然这一路走来很艰辛，但慢慢的累积人气。可以说白鹿还是比较幸运的，被于正一眼相中，从此之后就展开开挂的模式。凤求凰这部作品中，一个人饰演了2个不一样的角色，一个是狠辣的小妾，一个是英姿飒爽的女将军。可是在这2个角色之间，却能轻松地切换自如，让大家看到了真正的演技。在后来的招摇中直接剪去一头长发，而是为大家上演了一段招摇式的打戏。要说最受到大家喜欢的，应该就是烈火军校。为了能够演绎好这一个角色，特意在40摄氏度的高温下参加军训。在军训完毕之后，白鹿瞬间就改变了自己的外形，从大家所喜欢的流量小花变成了一个实力派。很多的网友在看到这一个角色之后，都会说眼睛根本就没有办法跟得上演技。大家可能并不知道，在这一路拼搏的过程中，身边总有一个人默默的陪伴，这就是何汉丹。何汉丹原本会拥有稳定的工作，是幼儿园的老师，不愁吃穿。如果没有选择放弃工作，相信日子也会过得比较出色。但在朋友低谷时期打了一句电话，说上一句你来陪我吧。何汉丹并没有选择想太多，而是直接辞去了幼儿园老师的工作，开始留在好友的身边，
成为了一名小助理。说起来是助理，其实就等同于4合1，又要充当闺蜜，又要化身为厨师，同时还要为自己的好闺蜜拍摄照片，保护好闺蜜的安全。两人之间的闺蜜情却始终让大家羡慕不已。白鹿在有了功成名就之后，恨不得把一切好的东西都给闺蜜，知道自己的好闺蜜坐经济舱，迅速的升舱为头等舱。在遇到好闺蜜的偶像时，白鹿马上就成为追星一族，帮助闺蜜拿到了偶像的签名。更让大家想不到的是，白鹿居然和自己的闺蜜睡同一张床，而且还给自己的好闺蜜撑伞。在闹矛盾的时候，白鹿也会选择主动的哄对方。这根本就不是明星和助理，简直就是双向奔赴的爱情。和汉丹当然也会非常宠爱自己的闺蜜，为了让自己的闺蜜吃到好的，基本上每天都会变着花样去做饭，随时随地都会陪伴在闺蜜的身边。两人还会使用同款水杯，这样的闺蜜情真的让大家特别的羡慕。白鹿从一个素人到现在的大女主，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了自己。在追逐梦想的过程中，闺蜜就成为了自己最温暖的底气。在这一个复杂的娱乐圈，两人却始终都会坚守彼此，这样的友情其实要比电视剧中的爱情更加的动容。不知道你是否会喜欢这一对神仙闺蜜？